另外一个最新的画面来看到，冰岛火山爆发之后，欧洲航班已经陆续的恢复正常。而华航在昨天晚间从罗马载回了160名的旅客，这也是欧洲复航之后第一批回到台湾的人。这些旅客好不容易可以回家了，心情是又开心又激动。真想趴下去亲我们台湾的土地，对，就像我身上的衣服一样。对，我现在在台湾，我现在人终于也回到台湾了。终于可以回家了，吴先生心情激动。到欧洲出差却被火山爆发波及，受困三天，食宿花了7万多台币，坐了20多个小时的车才搭到飞机。第一站是英国嘛，然后最后来到德国，再从德国到奥地利，再从奥地利到北意大利，再从北意大利到罗马，就是接近南意大利的地方，然后在那边等飞机。那什么时候能回来不知道。平常在慕尼黑的话，我买张机票5分钟就买到了，我在那边排了5个多小时才买到，勉强买到机票。真的是历劫归来，好不容易才能回家，一下飞机航空公司赶紧送上小礼物。这些人是复航后第一批从欧洲回来的旅客，有160名台湾人。觉得心里很担心，可是有回来好高兴哦。对，那几天真的是很煎熬啊。有的都花850，有的都花到1600块欧元。欧元。大概都会被敲2-3倍的。那您自己呢？我被敲850吧。850。听说他们就是拉车，比如说他们没有办法从巴黎回来的话，他们就要。要拉车拉到那个1000多公里，拉到那个维也纳，那听说那个拉车的费用就要30几万。目前还有70团，大约2000多个台湾人滞留欧洲。22号欧洲航线恢复正常后，华航加开6班，长荣加开5班加班机，要把归心似箭的旅客一个一个接回来。民生新闻黄晨公中一周秉于 SNG 小组桃园报道。